俺の番だ。頼む。仕方ないわね。よやる。いいわよ。新的魔性指甲。よいしょっと。もしもし。おお。もしもし。これがローゼンベルク人形の力よ。你也算是一种魔法。回去了。后半入口，那也是不错啊，有到有船到这里。暂且先打到这。那我们先去杏林树呼呼惊喜箱。虽然每次打开的魔物都不同。回復蘇生プログラムを実行。舒服。舒服。さてと、どうするか。哎呦。他说有出现新的，应该就是完成试炼门关。雇用プログラム起动。那我们现在，我觉得每次回来就瞬间变很强。新規項目を追加。这一个蛮想要用的，目前想要用的是这一个奇袭哦，奇袭还是奇袭线？哦，不对，我们要多赚嘛。以长远的考量来说，任务越多，你。投资报酬率越高，先生这个啊，投资理财有赚有赔，跟随乔老师走，赚，没问题。那接下来要去抽奖。啊，人家又说了，是拿到了当下就已经决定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储存也没什么用，所以就不特别储存了。我们目前拿到了，还差两颗蓝跟一颗红，那没关系，先来抽，去吧，金色抽角色，看看会抽到谁，妹子，トールズ卒業生、ジョルジュノームだ。我来看一下。技術のすべてを持って協力させてもらうよ。我来看看哦，金色他有没有说？没有，这边我的攻略也没有说。他说加入的伙伴变多，随机抽一名，所以反正估意思基本上就是很多的角色随便抽一个就抽到他。我只想要妹子啊！我不管来的是谁，嗯，妹子大于 everybody。哎，这是不是最下下奖啊？哎呀，
还想找个他还找不到啊，哭啊。可是他的核心还好用，是不是？他还可以玩牌啊。なんとかしないと。看一下。不是啊，不是要猜这个啊，我们现在先看一下战绩。你有 S 技吗？有啊，矮人之锤。忘记了，忘记了。有人说他的核心还不错，我们来看看。哦，运转，哎，时来运转，哎呀，运转有了，伤害 1.6 倍，但是2倍的僵直，那以后应该会更高吧？但没关系，我们的火神运转来了。像你们其实都是可以装运转，速度型，但是要输出啊。战绩回一批，这你根本完全用不到啊。但拉臂是因为要侦查，装运转就比较尴尬了。装些有破防的，提高破防也不错。其他先不管。有运转在，还是不错了。之前闪失没有 S 技哦，好，有机会他就会来了。おっと、僕に用かな。それじゃゲーム開始だ。有人说第二轮多乔治、托瓦尔跟光之剑将都是男孩子啊，所以其实好啦，他也是不错啦，有硬转啊，可以。我假设要那三只要抽的话，光之剑将蛮想抽抽看，之前没有办法使用他吧。哦，有啊，就是那个最后那个梦幻队伍。我不难过。我怎么会放麻木啊？就不像是我会放的牌啊。地克水，那你要打前排打后排啊？牌，抽张好牌吧。哎呀，有没有想说刚刚那张火可以跟他打？不然这个水打我们就会消耗太多了。好了，
不封锁，直接战。有种也打我气啦，不怕护，他不敢，跟你讲他不敢，我气一定可以活，看吧。封锁时间，你再也动不了热半兽人。哼，他连那个被动技都无法了。光之剑将的话，越早抽越好，后期就太多角色没用。不是，这不是我们能选择的。哎，无耻！破我封锁，哎呀，没差。战斗喽，爽哦！谁管你后排有谁？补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八滴。哎，换后排无耻！哇！这么饱，这个哦，麻烦你。无邪，这样子如何？至少我们血量远远高于他，只要我们再抽到一些大卡就好了。一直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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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张。有毛病吧，太扯了，麻烦了。开始觉得半兽人很强哎，开始抽卡，我们现在只剩两张，我们就慢慢看下去，看看到时谁厉害。嗯。